衣服我给你放这儿了，我帮你洗头吧，好吗？ 知道你很难过，我也想不到该怎么安慰你。 师爷。嗯，我想抱抱你。好。 文心会没事的，他一定会好起来的，你别太担心了。我看到你这样，真的很心疼。 昨晚没睡吗，文秀。 抱歉，打坏了你的茶杯。没事，一个茶杯而已。梅心。有些话我不知道现在说合不合适，文馨他。放心吧。 他这次做完手术，我会彻底带他离开，离开周家，好好照顾他。他知道你这么说，一定会好起来的。不过，要先帮周生辰做完他想做的事情。我也不知道上辈子欠了他什么，就这么义无反顾的。 陪着他，上辈子，上辈子欠他的人可多了，他身边的所有人都对他掏心掏肺。 真心想和你们说说话。 手机在美心那，里面有录音。你先出去吧，我想和美心单独说会话。 抱歉，我是个自私的人。如果我要死了，那我一定会把死前的时间都留给梅心。我要记住他，下一辈子才能找到他。所以这段录音我很早就准备好要送给你的。这段录音，我不知道要从哪里说起。 我从小就在梅行家和医院两个地方，和家里的人都不太熟。唯一对我好的就只有两个哥哥，当然，对我最好的一定是大哥。但是小时候我就有感觉，妈妈并不喜欢大哥。后来慢慢长大了，我知道了一个秘密，但这个秘密我不会告诉你的。 我觉得每个知道这件事的人都不会有好运，比如我，比如二哥。我好像说了很多没用的话，嫂子，其实我想对你说对不起，非常非常的对不起。 照顾好自己，少喝点酒，可没有人再管你了。 我就更难受。 就踏实睡一觉，我在这儿一直陪着你，好不好？ 都知道布来梅的事，但都选择了沉默回避。只有小人和二叔争吵过。后来小人又为了你去乌镇。我知道小人在我们家很特殊，只要有他在你身边，没有人会敢对你怎么样的。我承认，我比不上小人。 后来，你到我们家住，我回来看病。再后来，你落水，这都不是意外。我不知道你能猜到多少。特意这样安排的人，又有什么样的目的？ 我多希望你能猜到，这样我的内疚就能少一些。能让大哥无条件信任的人，只有我和梅行，对不对？你那么聪明，我说到现在，应该能猜到是谁了，对吗？我。 没有伤害你的本意，但我真的伤害了你，害你落水，我去救你，也让自己进行抢救。我想用这样的方式，让大哥最在乎的两个人都受伤，让他害怕失去你，让他害怕牵连我。 让他放弃这个家，带你离开，嫂子，对不起，我是个自私的人，在最关键的时候，我只能顾及自己的家人。 我不想看两个哥哥分出你死我活，所以现在的一切结果都是我自己造成的。对不起，如果有下辈子。 我一定会补偿你。 小时候、啊，你就坐我腿上，就像现在这样，特别喜欢贴着我的脸。如果我要放你下去呢，你立刻就捂着胸口，是吧 你不高兴，就会心疼。 我爱你。 嗯。<laughs> <laughs>